昨天我扎营的地方是一个垃圾堆，那边有师傅在捡废铁，但是这个垃圾堆没有臭味儿，我没闻到臭味儿，估计我身上比较臭，和这个味道差不多了吧？是不是？臭味相同了，是不是？昨天扎营的地方的话，四面都是挡风的，这个地方还是蛮安全的，因为前面有村庄，这边也有村庄，在后面也有村庄。我说反了，这边应该是前面，因为我是往那个雪山方向走，就是往珠峰山脚下去走的。今年的骑行快结束了，没有几十公里了，现在我离珠峰大本营还有30公里。今天的话就好好的规划一下。今天的天气非常好，旁边还有一条河，如果不回家的话，我可以把我的衣服拿到那个河里面洗一洗。现在的气温是-1度，但是没感觉到冷，睡在帐篷里面懒洋洋的，在外面的话晒着的话身上还有点疼。我们现在的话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啦。东西已经收好了，我们就出发吧，往前推吧，推吧。这个村叫巴松村，这个村好大呀！先让平安喝点水。好的小朋友，我去珠峰。啊？我还是往前走，不然推不上去。好，谢谢。啊？不了，上面还蛮远的。如果今天不往前走的话，我估计明天还到不了。无人区。有没有野生动物啊？有雪豹。哇！哦，真有雪豹吗？你们见过雪豹没？真的有雪豹，我没骗你。哦，好，那我在前面去。好，再见。
就是一个检查站呢，我也不知道我的狗能不能过去啊。过了检查站呢。现在是上坡，让平安跑一跑，因为这条路没什么车。路一个人都没有，哎，好孤独啊！现在是下午的5点半，我还有10公里，现在的海拔达到4700了。后面来了一个景区大巴车，今天打交道的就是那个景区大巴车，还有10公里，我估计山顶应该要达到5000多了。前面就是珠峰，但是现在的话，现在有点逆光，这地方最好不要搭帐篷。因为有人跟我说这个地方有雪豹，有狼，马上都到结尾了，等我推到珠峰我就回家了，还有最后的10公里，今年加油吧！我要把平安带到珠峰大本营，真的，它应该是独一无二的狗。这是很少有人把狗带到珠峰大本营的。哇，怎么今天这么多游客？哇，野生动物是真的多呀，这里。这是啥？这是羊吗？都不怕人。哎，喂，你好。赶快走，赶快走。平安，你激动啥？有什么好激动的？骑不动了，只能推了。海拔太高了，4800，是真的不动了。野生动物出没路段，车辆慢行。刚才我们就看到那个野生动物了，它不怕人。前面那座雪山就是珠峰了，这里一点信号都没有。现在已经是6点多了，还有2个小时天黑，但是我根本就是骑不到，不是说骑不到，是推不到。请勿打扰野生动物，这个不是猫，这个叫舍利，能干得过狼的，可凶了，是不是？我在东北见过。我们继续往前推吧。现在是晚上7点45，我还有5.5公里才到前面露营地。现在的海拔是4800多，这是景区大巴车。游客都已经回去了。
没想到今年的最后一天，我要推到半夜。不过我已经习惯了。这地方有雪豹，走，干嘛？好好走路，行啊。平安在นั่叫，他也看到野生动物了。前面有个牌子，珠峰大本营2公里，还有2公里，加油！珠峰大本营2公里，先歇一会儿吧。还有最后的2公里，今年的骑行基本上已经告一段落了，咱们明年再说吧。终于到了，朋友们，现在是晚上的10点钟，后面有个空房子，但是不要住里面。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现在温度零下20度，你住里面就跟个冰箱一样，大冰箱，比冰箱还冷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我们现在把东西搬进去吧。这里很多流浪狗，一定把平安给保护好。11点半了，马上12点了，我还没吃饭。这是今天晚上的一个伙食：腊肉炒西红柿，再炒一个白菜吧。我把这个鸡蛋打散吧，打散还能喝个鸡蛋汤。现在的温度是零下20度，我们刚吃完饭呢，我们现在就晚安了。今天推到10点多，确实推的有点晚，晚安了，拜拜。